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才跟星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站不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，虽然我只是羊。好抱抱不易做，灰太狼。老婆有何吩咐啊？家里的鸡蛋呢？哎呀，儿子你干嘛呢？我在孵下鸡。哎呀，我的小祖宗啊。可是我看见。那可不是你干的活。鸡妈妈就是这样孵出小鸡的。鸡怎么能跟我们高贵的狼相提并论呢？我们可是狼，狼是不生蛋的。不生蛋？那我是怎么出来的？问你爸爸吧。爸爸，我是怎么出来的？这个问题嘛。儿子，你是用小蝌蚪变的。没错，不过这是很高深的生物学，等你日后长大了就会懂了。原来我是小蝌蚪变的。我爸爸厉害吧？你爸爸也太没常识了。你说我爸爸没有常识？我爸爸可是狼博士哦。还博士呢，有点知识的羊都知道你是从你妈妈的肚子里钻出来的。不对，爸爸说是蝌蚪变的。这样的话你也信？那是你爸爸骗你的。我爸爸不会骗我的，是你们无知。懒得理你。你是傻瓜。你是白痴。傻瓜。白痴。傻瓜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如我们来证明一下谁是对的吧。看见了吧，小蝌蚪的尾巴还在呢。无聊的真相，咱们还是去踢球吧。接受现实吧。好事，我可从来没干过好事。不管有没有，快把儿子给我搞定，不然。老婆，你请放心，我这就立马搞定。
儿子，怎么了？爸爸骗我！我有骗你吗？我根本就不是小蝌蚪变的，小蝌蚪只能变成青蛙。爸爸，你骗我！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是喜羊羊他们告诉我的。呀，可恶，又是他们！儿子，你别哭，爸爸没有骗你，爸爸这就去证明给你看。灰太狼来了，快跑啊！小羊别跑，我有话要说。不跑的才是白痴呢。亲爱的小羊，我有话要说。发射！警报解除了，大家可以回去休息吧。村长，灰太狼。为了儿子。我要做好爸爸。发射！等一等。是。已经发射了。哎呀！我要做个好爸爸。灰太狼，你有什么事儿就说吧。其实我想让你们帮我圆一个谎。灰太狼，撒谎的事我们是不会做的，你请回吧。这我怎么向儿子交代呀？可得看好了。原来蝌蚪真的会变成狼的。我都说了，我爸爸是不会骗我的。搞定。小灰灰，对不起，我为之前的话向你道歉。我也是。我接受你们的道歉。可是他是怎么回事？傻瓜，我才是刚才那只蝌蚪变的。呱呱呱呱！想不到连你们也骗我。灰太狼先生，算了吧。不行，喜羊羊，你们可是答应要帮我的。放心吧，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不过我需要一只真的狼。一只真狼？好，那就包在我身上吧。好了，狼表哥会上当吗？只要看见你，什么狼都会上当的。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有狼啊！有狼啊！小羊放心，我不是来捉你的。这边有好肥好肥的羊。谢谢了，我会叫灰太狼来捉的。羊捉狼啦，大家快来看呢。大家快来看羊捉狼啊。
这羊肉可以晚点吃，可这羊卓郎的新鲜事儿不行，我得去瞧瞧。小羊，你们在哪儿捉狼呢？就在这儿啊！这不是已经捉到了吗？这次总算搞定了。嗯，灰太狼先生，我们该道别了。那我就祝你们一路顺风了。喜羊羊，这可是你教的方法呀。灰太狼，你太可恶了。哦，小朋友别生气，我不可恶那就不配叫灰太狼了。我那表哥又蠢又笨，我把他引过来，你们就在半路下黑手，下重重的黑手。表弟，表弟，我有一笔账要跟你算。表哥，这是造谣，是陷害呀！你就安心了吧。哼，你得记住，可不要再对孩子撒谎了。放心吧，老婆，我不会再对孩子撒谎了。我要争取做一个好爸爸。爸爸，那小蝌蚪是从哪里生出来的？哎呦，儿子，你这是在为难我呀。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？小蝌蚪是从妈妈的肚子里生出来的。